来看一下哦，那个请输入半径哦。那这个半径呢，我们上个礼拜讲过，第一个你要产生一个按钮。那按钮部分上个礼拜讲过了，其实或者你可以把上个礼拜的那个部分哈、哦，直接拿来改。那只是说你那个 ID 要改一个名称，就是主要关键在这里。复制贴上的时候哈、哦，因为我是第十题啦，所以我这边 ID 是 JS 哈、哦，十应该还有印象吧哈、哦。就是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嘛，这边一定要改这个 JS 十。第二个的话，改哪些地方？第二个哈，就是说我们可以在这上方，我当然每一段程式都是独立的，不过其实你可以把这些程式混成一个哦，哦可以分开，因为分开我比较好讲，混在一起有时候怕各位哈会互相干扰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前面讲到 JS 09，所以10的话在这里，那我在这边的话一样哦，反正就是注册一个 function， 这个 function 的话是 by 的 click， 然后呢，当这个有没有我们刚刚的这一个 ID 哈、哦，去这个所谓的选取器啦，选取它，那前面一个前的符号就 jQuery 哈、哦，用 jQuery 这个函式库，其实 jQuery 实际上就是 JavaScript 底下的一个函式库，那。通常呢，它的开头会用一个钱的符号来代替。那刮胡里面的东西就是帮我去找一下，在我们的这个HTML 里面有没有一个名称叫 JS10 的东西？如果有，帮我找到，然后呢，帮我做什么 by 的一个事件 ，click 它的时候呢，去执行这个 func 啊、哦，就 function 十。那这个 function 十里面呢，能够做什么？第一个。我先宣告一个什么？一个 D 拍啦齁，这个一个名称，这个你可以叫其他名称都可以啦齁，比如我叫 D 拍齁，叫拍好了齁。然后呢，那其实这个程式是从那个 Java 来的，那 Java 本来宣告的不是 VAR， 而是宣告一个 Double 哦，为什么？因为这个 Double 齁，在那个 Java 里面资料形态比较多啦，你可以 Double 是浮点的，就是有小数点的。那不过因为哦，在 JavaScript 它的形式反正不外乎就是数字，数字又分成有没有整数或者是小数点。那如果说今天我们丢给它有小数点，它就帮我放进去就是小数点。如果是整数，哎就是整数。这个是好，这个当然也是它的算优点，也是它的缺点。优点就是说，使用就是设计师哈、哦，可以不用太过计较资料形态。但是它的缺点就是说，因为你不太计较资料形态，所以你写大型的程式的时候，很容易就会造成 bug 的出现。因为这个形态，像怎么讲，相乘的时候如果那个形态不对啊，你一乘可能差个0.00001啊，两个比对就不 match 了哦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当然会产生错误哦。OK， 那这个地方的话，第一个我先宣告一个，那利用 mesh 这个物件，啊，这个 mesh 哈、哦，其实在 Java 里面也有啦，在 mesh 里面是一个 class， 就是一个 mesh 这个一个类别，那这个类别里面有个常数叫 py， 那在 JavaScript 里面也有这个，好、哦，不过它基本上应该不能叫做一个类别，应该叫做一个函式，啊、哦，这个函式物件哈。哦里面的话，它已经预先帮你载进来了，所以你不需要做宣告或什么，那你只要用 mesh 点 py 就可以了，因为它本来已经帮你加进来了，所以以后你 mesh 点什么，你可以去查一下 JavaScript， 反正 mesh 里面就有好几个，这个方法跟属性可以去做你想做的事情。那哪边可以查得到啊？其实在网络上也可以查，或者是说在好像一个网站蛮推荐的 W3 School 里面就有相关的教学哈，然后再宣告一个 X， 再宣告一个那个它的这个面积哈。那如果说我今天呢，我要算出它的面积的话，那就是 prompt 请输入半径，然后这个时候的话哈，它会输入一个，比如说我输入6，输入6之后的话呢，那我 X 就是6，那我怎么去算那个它的面积？那其实就是 pi 乘上什么呢？乘上半径的平方，那半径平方的话，你可以用 x 乘上 x， 或者是你可以什么呢？用 mesh 点 pow，mesh 点 pow 实际上就是多少平方啊？后面如果是2的话是平方，
如果三立方嘛，以此类推，就乘几次的意思。那我们用 mass 点的扁炮这个方法，那哪一个半径的平方乘上它的派？那因为我回来希望是整数，所以我前面再加一什么？这个前面有用过嘛？哈 ，pass in 有没有？就是把它转成整数，也就是把它的小数点，哈，把它给舍弃掉 ，OK。然后呢，传给这个面积，最后把它显示出来。我们用 alert 把这个给显示出来，答案就做出来，哈。所以基本上呢，看到的结果就类似像这样子，即时。然后呢，当我按一下这个第十个这个按钮，那我就会跳出一个，请输入半径。那比如输入8好了，按个确定，它会帮我把最后的面积给算出来。不过算出来的这个结果呢是没有小数点的。好 ，OK， 所以这边我就取整数好了哈。那请各位试一下啊，这个是一个比较简单的，利用那个 JavaScript 啊算我们的输入半径给我面积。好的一个练习，那当然如果可以的啊，如果动作比较手脚比较快的同学，可以把这个范例啊，也许再改写成那个什么，就是用表单元件吧，哈，第八章里面的，比如输入，也许你可以改成一个文字方块，然后按下确定 alert， 也许你可以在看其他不一定用 alert 啊，也可以在 label 上面把它显示出来啊，诸如此类的哈。